洗净的香菇，切取香菇瓣，改刀成片，装入碗中。螺丝椒和小红椒分别拍扁后切成段，大蒜子拍扁备用，五花腊肉切成片备用。锅中油烧成高温油，下入香菇炸软后滤油倒出。锅中留底油，下入腊肉和水，煮出腊肉的盐分。水分煮干后，爆出腊肉的部分油分后打出。锅中下入大蒜子爆香后，下入辣椒一起煸炒。辣椒变软，加入盐、老抽和水，翻炒均匀。再加入香菇，翻炒均匀。下入腊肉、鸡精和水，大火炒香。最后淋入少量的生粉水，炒匀，美味即成。